世界上最违反物理常识的十大物质。你见过不论你怎么转动它都会反向旋转的石头吗？在空中漂浮的小船是怎么做到的？如同科幻片一样，自我修复的材质真的存在吗？你见过极致的黑暗吗？甚至灯光都没有任何作用。承受一万度的高温却能完全隔热的材料的确存在。这些似乎违背我们常识的物质究竟为何如此神奇？今天就点赞订阅后跟着阿军一起了解下吧。第十，凯尔特石。注意看，当你顺时针旋转这块小石头时，刚开始它看起来还正常，可不一会你会惊讶地发现它居然开始反着旋转了。可你只要逆时针选择它，那么石头就能如你所愿的一直转到停。这一看似违背物理常识的现象是如何产生的呢？这玩意名叫凯尔特石，有着悠久的历史，起源于古凯尔特人的时期。这些石头最初在他们的墓地被发现，他们的存在和用途一直被笼罩在神秘中。说回它的特性，这一现象并非量子魔法，其实是严格遵循经典力学定律的。关键在于凯尔特石的不对称的质量分布以及其纵向和横向旋转轴的不稳定性。这里就不得不提到刚布茨，这是一个数学概念上的几何体，它是唯一能拥有不倒翁特性的均质凸面体。不倒翁之所以能不倒，大家都知道是因为质量分布的不均匀，其底部配有重物才能达到该效果。但刚布茨全身质量是均衡的，却能达到同样的效果，当真不可思议。这种物体最先是俄罗斯数学家弗拉基米尔·阿诺德提出的，最终是由匈牙利数学家盖博·多米克斯和彼得·瓦尔科尼在十年的研究后造出的。它的制作精度要求极高，哪怕偏差十分之一毫米可能都会失去这些效果。第九，六氟化硫。注意看，这位小哥吸入了某种气体后他声音就变了，但随后只要恢复吸入空气，声音就会变得正常。 On a jar of sulfur. 那么声音为何会改变呢？原因在于六氟化硫独特的物理性质，它的密度非常高，比空气重五倍，声带想要震动就得克服更多的阻力，并且六氟化硫的分子更大，会导致震动的频率变低，产生更加低沉的音色。同理可得，如果吸入的气体密度小于空气，那么说话的声音会变得更高亢。Some people just have voices like this, so you're actually making fun of those people. See? I told you. 但请不要尝试吸入陌生气体，因为你并不知道它们是不是有毒的。关于空气密度，还有一个有趣的实验。如果让玻璃箱中充满六氟化硫，然后放入锡纸做成的船，那么它会漂浮起来。It's floating on a sea of sulfur hexafluoride. 只要把底部看不见的气体倒入船里，小船就会沉没。Do it again. Scoop up some more gas. Now slowly pour it inside. You see it? There it is. 这些好玩的空气密度小知识，你学会了吗？第八，热解石墨。如今的实验大多涉及到金属，但你接下来要见证的却是一块平平的石墨毫不费力地在磁铁上漂浮。大家都知道要让一个磁铁浮在另一个磁铁上而不滑落是多么困难，由于磁场的形状，手动实现这一点几乎是不可能的。然而你可以很容易地用一块石墨板做到这一点。更厉害的是，即使轻推石墨板任何方向，它仍然能够漂浮不落。我们在这里见证的是稳定的悬浮，没有任何伎俩。那么这是如何做到的呢？你可能已经猜到秘密在于板材的材料，这不是普通的石墨，而是热解石墨，一种极其强烈的抗磁性物质，其效率是抗磁性材料壁的近40倍。
当暴露于外部磁场时，热解石墨会生成自身的磁场，并且这个磁场的方向与之前的相反。这个固有磁场的强度取决于外部磁场的强度和材料的属性。由于热解石墨独特的品质，生成的磁力可以抵抗重力的作用，因此当被外部磁场排斥时，这种材料的板块甚至可以在非超导永磁体上方漂浮。第七，记忆合金。注意看，一根被弯曲的回形针，只要稍微加热，变形的金属丝便会恢复其原始的回形针形状。为什么会这样呢？这种金属是由镍和钛组成的记忆合金，当它被生产出来，被固定好形状后，不管如何弯曲，只要加热，就能恢复到出厂设置。很多人以为这种金属是有记忆的，其实不然。它之所以有这种特性，主要是因为它具有三种状态。当高温时，它的原子呈方晶格排列，被称为奥氏体。当低温时，会变为马氏体形态。这种形态原子的对称性排列更杂乱。在马氏体的形态下，如果再施加力改变形状，这时就是解马氏体。总的来说，该金属会根据条件不停改变三种形态，形成一个完整的闭环。并且当加热镍钛合金时，产生的拉力也不小。这么细根金属都能产生93牛的力，能拉起19斤的重物。甚至它还能用来击碎岩石。热镍钛合金还有个有趣的特性，就是当你弯曲它时，是会将动能转换为热能的。在室温17度左右的情况下，被弯曲部位最高能达到37度。因为这些特性，它能够被应用到飞机的机翼上。这些凸起的小翅片能够产生湍流，对其飞合着陆非常重要。当起飞成功后，为了减少空气阻力，再加上高空的低温，会使它自动收回到主机翼内。镍钛合金也能用来制作轮胎，它不需要充气就能工作，它更加经久耐用，也不会担心被扎破胎。即使是向其射击子弹，照样跟没事一样照常行驶。同时它还具有耐低温性，可在-270度左右依然发挥作用，而橡胶甚至都扛不住液氮的摧残。所以月球或者火星上的探测车用的大多就是这种材质的轮胎。不过镍钛金属对于高温的抵抗有个极值，就是温度超过500度后就会失去记忆性能，不能再复原了。所以你还知道这种金属能被应用到哪些地方吗？第六，干水。注意看，把水倒入计算机里，它竟然毫发无伤。或者把手机放进水里，哪怕在水中触摸屏也是有效的。这究竟是为什么呢？干水，这听起来似乎自相矛盾，因为水不可能是干的，但实际上这并不矛盾。因为它本就不是水，而是一种被称为全氟二甲基三羟戊酮的物质。干水不会让任何东西变湿，甚至连棉花也不例外。这种物质会简单的从纸巾上滚落下来，留下完全干燥的纸巾。但它也难以溶解任何东西，比如它不会与酒精混合，两种液体会立即分开，留下清晰的界限。把一包普通的茶叶放进干水中，你会发现水丝毫没有变色。如果是普通的水，则会迅速变色。它具有极强的挥发性，当手放进去后再拿出来，基本看不到水。将几滴干水滴到手掌上，它会迅速挥发，速度超过了酒精。因为它是绝缘的，并且具有高导热性，所以经常被用来作为大型服务器的冷却液。一些大型网络公司需要让服务器长期运行，则就需要用到这个家伙。同时它也能在不伤害电子元件和纸张的情况下达到灭火的效果，所以一些博物馆和机房也会用它来当作灭火材料。还有一种也被称为干水，不过和之前的不是一个物质，它是由二氧化硅粉和水混合而成。这种面团很奇怪，里面95%都是水，但就是不沾手。你能摸到里面明显有水，
但看起来又像面粉一样是散开的。其原因是它能让水分子表面形成隔离的薄膜，使得水分子之间失去粘性，变得不再粘手。如果拿一滴水做实验，让它沾上二氧化硅粉，然后不论再滴入多少水都无法被融入其中。甚至你把它切成小块后得到的只是更小的独立水珠，你用手去按压这些水珠，它们则会从另外一侧滑走。果然，科学的世界就是如此让人着迷。第五，星光。你相信吗？有一种材料可以最高承受10000度的高温，并隔绝温度，保护里面的物品完好如初。这种材料被称为星光的聚合物。视频中记录了它将鸡蛋完全覆盖起来，然后在喷火枪下整整烘烤了3分钟，但打开它后居然一点都没有出现熟了的迹象，即使在钢水中都能达到很好的隔热效果。手上覆盖上一层这种物体，在火上烘烤也基本感受不到任何温度。不得不承认，这样的材料对于太空探索、航空、能源行业等领域必不可少。神奇的是，这样强大的材料居然只是一名普通的发型师在家庭环境下创造出来的。他名叫莫里斯·沃德，出于莫名的原因，他并未向任何人公开这项配方，但直到他2011年带着这项秘密去世，也并未变得富有。他舍弃了财富，并带着配方长眠于世。直到现在，虽然也有不少博主做出类似的材料，但没能达到星光那样的强度。第四，气凝胶。有一种难以置信的材料，它给我们带来了前所未有的冲击。其中最主要的技术源于纳米材料。虽然纳米这个词代表着超前科技，但难以置信的是，这种名叫气凝胶的材料居然是100年前造出的。它拥有超级坚固的物理性和极强的隔热性，你可以轻松用一只手臂举起1立方米的气凝胶，只需1毫米后就能保护你免受火焰喷射器的伤害。而且即使不是纯的气凝胶，将这种材料的碎片加入到玻璃纤维中，也能保护自己免受火焰的伤害。它最早在1930年代由美国化学家 Samuel Stevens Kessler 发明，当初只是为了把硅酸盐凝胶纸保留框架，把里面的液体换成空气，进而创造出了第一代气凝胶。由3维纳米网格组成，框架由3到5纳米大小的颗粒组成，细胞直径100纳米，里面99%都是空气。随后中国科学家创造出了更优质更轻的气凝胶，它由石墨烯框架而成，其密度仅为0.16毫克每立方厘米。如果只算框架，它比空气轻7.5倍，想想都觉得不可思议。但现实中它会很快吸收空气和水蒸气，使得它比空气重。但即便如此，目前而言，该材料拥有超越已知材料的强度和刚性，能承受相当于自身重量109倍的压力，持续60分钟，并且能够在压缩80%之后恢复到其原始状态。最新的发现是，某种石墨烯气凝胶可以通过特殊的 3D 打印机使用独特的碳墨水打印出来。随着技术的进步，相信它在越来越多的领域都将得到应用。第三， Line X。 如果你踩在一个塑料杯上会发生什么？你可能已经想象到一个被压扁的杯子了，对吧？但如果在杯子上涂上一种名叫 Line X 的涂料，再蘸上去，杯子居然可以毫发无伤。它是由聚氨酯和聚碳性体组成的超弹性材料，能够在5秒内迅速干燥，形成有弹性的保护层，而且还具有高附着性和耐化学腐蚀和耐磨性。有国外专门做过实验，把它涂抹在西瓜上，小伙使出吃奶的力气砸西瓜，最后就像皮球一样，只是弹了2下。他们不信邪，用汽车碾压，这种皮卡至少也有2吨重，西瓜也只是稍微变形而已。然后是在45米高的塔上将西瓜丢下，依然不能被破坏。
用斧头劈砍，也如同砍在橡胶上一样。最后用电锯锯开后，西瓜内部其实已经变成了碎块。还有一个用鸡蛋做的实验，他们将带有涂层的鸡蛋用棒球棍敲击，然后打开，里面居然完好无损。最后就是防弹性能测试，首先用霰弹枪测试，能够明显看出西瓜被击穿了。轮到 M41 出场，酒瓶直接仙女散花了。可能前两个威力太大，那么用手枪会怎样呢？不出意料，灯泡也被击穿。所以 Lion Max 虽然不能完全防弹，但其抗击打和耐磨能力还是值得肯定的。第二，可修复聚合物。有没有一种材料可以像终结者中的 T-1000 一样拥有自我修复的能力？答案是有的。这是一种半透明材料，可以看出研究人员将它切开后，然后把剪断部分放在一起，不需要加热，仅仅只是过一段时间，惊人的出现了，它居然重新修复了，其强度跟全新的没有什么差别。这一过程的关键在于稠密的氢键设计，这些氢键保持着聚合物的结合，氢键以某种方式使得聚合物不会结晶，给予链条自由移动并在压缩时结合的能力。在被切割并轻轻压缩30秒钟后，一块两平方厘米的片材可以承重300克，大约相当于一罐汽水，而且压缩的时间越长，键合就越强。想象一下，一辆能够自我修复内饰的汽车，或者一张自我修复的沙发。并且如果添加了铟和镓，这种聚合物能够转化为导体。再幻想一下，如果你把手机对折，只需几分钟就能变回一个完好的智能手机，那么是不是代表在未来手机贴膜将会失去市场呢？第一，极致黑暗。世界上有没有什么物质可以像黑洞一样不反射任何的光线？实际上是有的，它名叫 Vent Black。 众所周知，黑色的深浅取决于吸收或反射多少光线，一个物体吸光能力越强，它看起来就越黑。 Vent Black 可以吸收 99.965% 的光线，它跟我们平日熟悉的普通黑色完全不同。 Vent Black 是一个由数百万碳纳米管组成的蜂窝状结构，并且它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性质，是几乎完全吸收电磁辐射。这意味着可以制造出不反射雷达信号的飞机。想象你处在一个空房间里，四周都覆盖着 Vent Black， 周围是绝对的黑暗，你打开手电筒就跟没开一样，你看不见任何东西，你能看见的只有你自己或那一丁点光束。除此之外，周围只有一片漆黑的虚空，就算撞到墙上你都不知道墙在哪。这就是 99.965% 的吸收率的含义。由于这一性质，是我们无法辨别细节，看不清凹凸和形状。任何涂有 Vent Black 的雕塑都会被感知为二维的剪影，就像是黑纸做的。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了。这些奇特的物质有没有让你感到惊奇呢？或者还有什么不可思议的现象可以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如果喜欢我的内容，请点赞订阅支持阿军。最后感谢您的观看，让我们下期再会。